嘿嘿嘿，我是 Jerry，This is Jerry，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继之前分享留学的经验，然后提到 GRE 怎么样考高分，我讲到我自己的 GRE 考得非常烂。那今天在影片的结尾呢，我会分享我 GRE 到底考得多烂。但同时今天呢，我们也很荣幸的邀请到我们大马的同学，他 GRE 考了340分满分，欢迎顺杰。观众朋友们，大家好。那个全世界一年能有几个340？可是问题是，调查吗？对，我没有做过调查，但是我后来应该有没有调查。在今天开始之前呢，先请大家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那简单介绍一下顺杰，他现在是我 MIT Supply Chain Management 供应链管理这个 Master Program 的同班同学。顺杰要不要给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好的。大家好，我是来自马来西亚的顺杰信国，你们可以叫我 SK， 你可以叫我顺杰，也可以叫我小杰或者小 K 也行。来 MIT 之前呢，我是在EY 安永工作，后来又去了JP Morgan 摩根大通，主要做的是一些运营相关的一些 Operation 对 Operation 一些相关的一些项目啊。我在英国3年，在 Manchester 念的是经济贸易，后来在机缘巧合的情况下又去了剑桥读。什么机缘巧合？就是实力。因为那时候其实有申请那个 UCL， 但是后来想了很久，还是想说去剑桥读。谁会放弃剑桥然后去 UCL 啊？我在剑桥读了1年 Master， 读的是科技政策 Technology Policy。我自己呢，大概2016年那时候也有申请剑桥的 Technology Policy， 然后后来就是跟他们的教授有 interview， 然后被拒了。那想不到这个教授呢，就是你后来的教授是吗？就是我后来的教授，应该是那个教授看走眼了。没有啦，在那个他什么？想到现在我们又当同学了，就真是还蛮有缘的。对，蛮有缘的。我在考 GRE 之前，其实我是有试了 GMAT， 就是我读美学就已经有开始在准备 GMAT， 然后我是在2016年的12月份考。那时候考 GMAT 是因为哈佛有那个2+2 MBA 的课程，所以那时候一开始呢，我在认识 GRE 之前是先认识 GMAT， 以前到现在考了3次，然后后来我就听人家说 GRE 比较容易，GMAT 比较难，后来我就尝试 GRE， 我听到都是 GRE 比较难的，可以破解一下大家的迷思。很多人就说 GMAT 的那个数学比较难 ，GRE 的 verbal 比较难。其实不管是难还是容易，他们要考你的点都是一样的，他们都是在考你逻辑跟思考的方式。GMAT 能够考得好 ，GRE 你基本上你的那个 percentile 跟分数也差不多。如果你 GMAT 很烂的话，你就别休想说你考 GRE 就会考得好，因为他们两者的那个准备方式都基本上是相同的。我可以在可能另外一个节目还可以分享 GMAT， 不过现在我们就先专注讲 GRE， 因为他 GRE 考满分。那瞬间你到底考了几次 GRE， 然后每一次是考了几分？我就在2020年的1月份第一次考 GRE， 我就觉得可能比较容易嘛，第一次就考了305，而且305这次也是准备了大概9个月，快。对，我就是在工作的过程中准备。2020年的9月，对，我又再花一个9个月的时间，我就准备9月又在考，我就只拿了306，进步1分，也是进步啦，也是有进步。但是耶！我对自己其实也是蛮失望的，所以在自我怀疑。剑桥堂剑。对，我觉得一个心态不好的地方就是我会觉得我是名校出来的，所以那时候我真的很失望。那时候考了306，然后哈佛也挂了那个时候，所以我就下定决心给自己3个月的时间。后来在2021年的时候就有顺利考到340，那时候其实还很诧异。我这样子准备下来的其中一个心得啊，我就觉得长痛不如短痛，因为一开始我真的是觉得这个考试是马拉松，但是我发现到当你准备的时间越长，1年下来就会没有那个效率。GRE 毕竟它还算是一个以记忆为主的一个考试，对，所以我是觉得长痛不如短痛，我觉得效率更好。就是3个月制定一个计划，制定一个节奏这样子，而且要用对方法。所以今天就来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这3个月要怎么样去制定计划。我们有5个 tips 跟3个心态，那给大家分享。
大家讲到 GRE 最头疼的就是单字，像我那时候自己准备，我背了3000个单字，就是在1个月之内。在我上一支影片有提到，就是说我用了默默背单词这个大陆的 APP， 它是会根据人的遗忘曲线，然后每天去 propose 你应该要背什么样的单字。除了你以前背过的单字之外，还有加进新的单字，你自己可以去调这个 mix， 调这个目标值，就是说你每天要吸收多少个单字，按照你的遗忘曲线。所以你按照它给你的 proposal， 你其实很容易可以 pick up 每一个单字。我觉得这个 APP 是有效的。那我想要听一看，就是说340分的神人他怎么样去背单词？对于单词这个部分的准备过程，其实和那个遗忘曲线的那个思路是一样。比如说有500个单词嘛，我会就是可能500个 break down 成10天。第一天你是50，但是你第二天你需要把它给它稍微累积起来，这样子。今天的50加昨天的50，所以你这样子弄到来，你就有100个。第3天就是150个，你要把新的50个加旧的，这只是一个简单的一个概念跟例子，所以根据你们的节奏，还有你们的我们讲 cadence，制定出所要的一个节奏这样子。我会有一个 Excel， 当然有些人习惯用手写，但是因为我经常出差 travel， 所以我需要有一个 Excel， 然后存在一个云端 Excel 这样大的 Excel 里面我会从 A 到 Z， 就是我会记录 A 有什么 B 有什么 C 有什么。对于一些特定的单词呢，我会加一些例句，当我不是很清楚怎么运用的时候，我就会放一个例句。因为有时候如果你注意GRE 它有一些 vocab 意思，你一看了就很容易懂，但是你会想这个要怎么运用？因为它的字有一些真的是很少会运用在生活上，所以我会加一个例句。对比我用 APP 来背单字的这个方法的很明显的区别就是说，我就是一直都在 intake， 因为你每一条都是自己 key 自己 key in 进去的，会更有印象。那就好比就是说有些人会习惯 take notes， 就是真的是纸本上的，而且你可以用手机就可以就是同步连到 Excel 的那个 OneDrive 或者是 Google Drive， 对，去看这些东西。上厕所打那个打什么？没有啦。为什么我会强调说用例句，是因为当你开始有一个 sentence 有一个例子的时候，你会慢慢把你学习的东西运用在这个生活上，大脑的那个神经线就会把这个知识连接起来。重点的是那个 critical reasoning 批判性思维，这个部分我认为也是可以把它运用在生活。怎么就是无法想象，就是如果你没有看一些新闻啊，有可能政治家在演说啊，还是你有看到什么那些商业界的一些人物在讲话的时候，那时候我就是已经疯到那种，当他讲一句的时候，我就可以想我要怎么削弱他的那个论点，然后我要怎么增强他的论点。就如果我是他政治的那个对手，我要怎么去削弱他讲这句话，他的3选是什么？我觉得GRE 它主要真的是除了是用来应对考试，可能在思维上其实还有一定的帮助。数学这一块可能就相对运用在生活上的时候就会比较少，可能可以训练的方式就是你的 mental math 大脑快速的去算。当然我知道你可以用计算机什么，但是这个是可以帮助你更快的去思考。没关系啊，亚洲人数学对 bias。我觉得就是你讲的很对，就是其实如果我再准备一次，我听到你哇，怎么会有人自己想到，就是我听演讲的时候会想这些东西，我觉得这些是蛮有用的。我觉得这跟自己的 lifestyle 有关。那很明显的就是顺姐，就是你平常可能会听演讲啊，然后去看一些网络上的新闻报道或者专题什么的，对，所以你会有更多的机会去接触到这些机会，可以去练习，对，怎么样把 GRE 的这个 critical thinking， 然后应用在生活当中。然后为什么美国大学会很强调 GRE GMAT， 是因为它不是在考你英文，它是在考你整个思考、你的逻辑，甚至于说你现在我们到 MIT， 还是甚至说你去哈佛念书，这个思考模式在你不管在什么课堂你都会用到。教授发问问题啊，这些应用在生活上。那我就很好奇，像我背到 cat walk 猫叫声，我要怎么应用在生活上？难道我看到一只猫，我就要想到啊，猫在叫声？cat walk， 比如说你这样子，你知道它的意思是那个意思吗？然后你不讲那3个字，讲出来，我要维护一下我纯正。所以不只是 critical thinking， 即便是背单字这样子的事情，你走在路上都是可以去做一些关联、做一些联想的。
你考了340分，我也完全不知道你有什么缺点。那你在准备 GRE 的时候，你有觉得有什么弱项？那个时候比较弱的是那个理解文，就是 reading comprehension。第一次我在毫无准备的情况下，我就做第一次 mock test， 然后我就发现到，我这个阅读为什么会这么差？然后我也很诧异，因为我觉得我在英国读了那个4年剑桥，而且还是剑桥的，为什么我的理解文会这么差？是我理解有问题吗？就开始针对阅读去做准备。那时候我用的是一个叫 Magoosh 的一个 APP， 然后它里面就有很多环节的一些练习，有一些 video 啊，有一些视频，你还可以甚至可以在它系统上筛选。当然现在这个年代，我相信还有很多类似像 Magoosh 这样子的平台。所以你觉得这些界面很容易让你选你想 focus 在什么样的题型？你想 focus 在阅读，对，就把阅读的部分拉出来写。然后它甚至可以给你选 easy medium hard。除了 APP， 我知道很多人会说，你去多看阅读文章，其实这个就是你看的时候要知道怎么看，对，要怎么看。很多人就是看太多，但是他们只是去看他知识层面的东西，去查字典，然后要不然就是说找他自己喜欢的心理学去看。但是你这样子的话，就错失了那个训练的机会。那些考 GRE 他们考得很好的人，他们都会说，阅读的时候你要跟他程式化，去明白这个笔者的观点，主要的就是去分析这一段读者的论点是什么，这一段他要表达的是什么，他有没有就是说在 counter argument 一些其他人的论点，用这种方式去把他的文章给层次化，这样子。我是觉得想到最后还是练习，就好比你去学羽毛球，你去找一个顶级的一个教练，当然他可以给你一个全方位的一个学习计划，他也是可以把你的弱点给强化，但是最后你要成为一个顶尖的羽毛球员，你还是要练习啊，你还是要针对教练给你的指导，然后每天反复进行的那种刻意的练习。我自己本身有找一些 study group， 有找一些 peer 一起学习，然后一起就是互相勉励，我觉得倒是很有用。因为你刚刚讲的就是背单字，然后还有就是如何应用在生活当中，包括你的素材来自于哪里，大概你要怎么样去制定这样子的这个计划表呢？制定计划，我觉得真的是因人而异。当然，第一点就是我自己本身我会建议说长痛不如短痛。我看了这么多人在准备，甚至有一些朋友拿340，他们都是用短的那个方式去学。所以你还有认识其他人考340？这世界上不是只有你340吗？也没有不只有我，也是有一些厉害的大神，我只是一个埋没在角落的一个大神。前1-2次我考的组都是有工作的，所以那个时候我有一些工作的压力，除了工作呢，我还要准备 GRE， 所以是非常累。所以我自己本身是给自己3个月，1个星期每一天工作完了，我就花2个小时来学习。我只有星期天这一天是比较特别，可能我会花一个5个小时，不是学新的知识，就是可能把我1到6的学习的总结给复习开来，像6+1的这种感觉6天学习，然后第7天你就是复习这样子，然后新的周一就是新的一个知识点。我知道有些人会说一天要几个小时，但是每一个人的 learning style 不同，所以还是要根据你们自己的方案去制定行程表。可能你们在准备的时候，你们就要把你们的时间列出来，然后甚至于说那个时候男朋友还是女朋友你就要跟他说对不起，请就是不打扰我，可能几天几个月这样子，3个月，对，3个月这样子。我觉得在这边就分享3个心态吧。第一个心态就是你要去爱，你要用心感化它。就是你想就是如果你一个东西你都不爱的话，你在学习起来你会一直抱怨，就是你会慢慢变成一个你的负能量。我要怎么去爱它呢？这个就是联系到我在心态这一块要讲的第2跟第3个点。不要把 GRE 当作是一个考试，因为本身 GRE 呢，它除了可以用在美国的入学考以外呢，它还可以就是用在可能工作上。就好比说，如果今天你要去咨询还是投行的话，如果你有一些分数列在履历上，还是有一定的帮助的。甚至于你看一些3大咨询公司，你看他们的官方网站，其实他们都有说，就是说如果你有 test score 的话，鼓励把这个 test score 放进去。这个人拿到了 BCG 跟 Band 的 offer， 拒了。没有，就是我就只爱 McKinsey， 但是我应该不会去 BCG。
第三个心态呢，就是把它当做是一个自我探索，还有你在人生上所学习的东西。第一次、第二次考不好的时候，其实那时候都是抱着一个侥幸的心态，1天2天学了一下，然后今天我朋友约喝茶要不今天不学了，明天再学。为什么我会考得这么好？是因为我心态上有一些转变。你 GRE 的准备它会反映你生活上所面对挑战的心态跟方式。我觉得就是可能在某些程度上，他要去检讨说，是不是他在生活上在面对事情的方法做得不妥当。所以我觉得它是一个自我探索的过程。当然你在 GRE 有一些弱点是你需要去征服的，你在生活上遇到了自己的弱点，你要怎么去补足它，你要怎么去强化，把你本身的优点提升起来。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很重要的，也是在准备 GRE 你所需要具备的一个心态。很多人也希望把 GRE 考好，可是就不知道是说要怎么样找到自己的弱点。那我觉得今天顺杰分享很棒，就是说你可以透过做模拟题，然后去看一下自己弱点在哪里，回应到生活的部分。就是很多时候你是需要经历过一些事情，你才会知道说原来我在哪一个部分其实是比较不足，有待加强的。觉得这很有哲理耶。你也很棒啊，就是虽然是说你GRE考了多少，对，现在他来笑我了。没有，大家猜看我 GRE 考了多少？可是我觉得分享这个 MIT 会不会把我揍死啊？因为我考那么低，他们还录取我。对，可是这个才励志啊，就是代表你有一些其他的特质，还有其他的质量啊。对，所以我也觉得到最后给大家一些心灵鸡汤，就是说 GRE 不代表一切，就是你即便考了340，但还是有那些考很烂的，然后有其他地方可以补足。所以 GRE 考烂了，或者是考不到你想象中的那个分数，其实不要 take it too seriously。对，其实就如果你去看 Harvard 还有 MIT 他们 MBA 还有一些科目的录取，其实有一些可能 GMAT 可能才500多，它的那个最底的 minimum 有吗？有，就是我有看到。他会公布 minimum 吗？我记得我在 blog 里面，他们现在应该不是用 average， 他们是用 median， 他们现在是用中位数，因为 average 被拉了。我觉得分数不代表你人生的全部。如果你 GMAT 只考500多，捐很多钱给学校的话，你也可以录取的。没有啦。我要来公布我的 GRE 分数咯，你要不要猜看 ？OK， 保守估计320，没有，高还是低？低呀，310，没那么低，没那么低啊。那我就取个中间数吧，315，再高一点，316。316，不错，可能 percent 它是50%，你就赢了全世界的50%，你都还在 MIT， 就证明这个小孙子还是算不错。你什么时候有看小孙子？派教我的，不要跟他学坏。就写小。我们班有一个北京人，他都会叫人家小孙子，我不知道为什么，就北京人就好奇怪。没有啦。最后给大家就放一个彩蛋，就是我们顺杰呢，他有自己的 Spotify， 他其实是一个马来西亚的歌手，号称大马周杰伦。然后我被周杰伦粉丝打。但他唱歌真的就是非常的厉害，然后他的曲风也非常的独树一格，请大家一定要去下方他的 MV 去给他点赞，然后订阅他。话不多说，就来给大家献上一曲吧。让希望一点一滴慢慢发芽，等待一世一世的思念，过了多少年，相约的时候，又记得回忆中的那些誓言。谢谢大家。好，今天谢谢顺杰呢，带给大家这么精彩的 GRE 340分满分的分享，请大家 GRE 一定要加油哦！加油！如果大家喜欢这个影片的话，请给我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耶，叮！大家再见，拜拜。